讲到这个 Jockey 也讲快一点，好，很快，重点很好。来，哦，我开了一家店嘛，对不对？那本来要请一些工读生 PT 的 job， 那就有人想要说来我这边上班。那来这上班的时候呢，本来是说他下礼拜要上班的时候，他没有来，他就打算跟我讲说，不好意思，他确诊，所以我可能要就是隔离。隔离哥在 hotel 好像隔离7天吧。他说，老板，不好意思，因为隔离需要很多钱，那你可以先借我一下啊。所以我就借了15000给他。因为他会在那个什么薪水里面扣嘛，那我想说先借他15000，还没上班，他还没上班，还没上班，对对。但我觉得说，反正他是要来上班的，反正我就先借给他。他一定有一个特色，这女生应该长得不丑，应该不丑。男生的话门都没有，真的真的，因为那个绿茶就是我们闽南所讲的蟹姑，蟹姑啦，蟹姑。好 ，Anyway， 他就来没上班，去隔离，我就借他15000，15000他隔离完了之后呢，他下好像是下礼拜要来上班了，他说老板我一定会去哦。很奇怪是每次要上班的前一天又打电话给我，他说老板不好意思，他说我怀孕了。那就没办法，你钱一定要借人家。喂，他说就是你干的好事。我说什么借？你怀孕关我什么事？我说为什么？他说不是，因为我这个没办法跟我爸沟通，我想把他打掉。哎呦，他想去医院把他打掉。那我说老板，你那边可不可以就是借我25000？啊，还在借？还在借？那我就想说，你不跟我讲，那我说你男朋友嘞？他说我已经跟他闹翻了，他就是一个很不负责任的家伙什么之类的，反正我也不知道跟我爸妈讲什么。那现在因为我要到这边公司上班，这个老板感觉你非常好，你可不可以借我20000？这种女生呢，有时候很可怕。你跟你男朋友借拿25000就好了。他说不想跟他。后来他收一收，我总共收了25000。还有这么多朋友借，我也有啊。快，最后我就借了，借完了之后呢，我就说好，没关系，你休息一个礼拜就上班，反正你不要再啰嗦，你赶快上班，我就从那边薪水扣。我反正你就是先来就对了。他说好，等他等的时间，等又等到那一天完全没有来上班，而且这个电话打过去说对不起，进语音信箱。所以等于他从头到尾都没有去上过班，他从来没有上过班。我因为相信他而去借了这个钱，所以我总共借他40000块钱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个绿茶他本身呢被诈骗的这个经过。这个好像。哇哇哇哇，漂亮嘞！哈，装美女，这有什么难的？我也可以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光。好厉害！今天我们的目标是绿茶哥哥哦。喂，奈奈吗？我跟你说，我的试镜上了耶，超开心的啦。不好意思，你先打个电话。对不起，你的声音听起来好耳熟哦。你是那个配音员吗？还是艺人呢？对啊，我是艺人绿茶。直接我是说自己是绿人，艺人绿茶。那你有看过我的东西吗？有啊，我超喜欢绿茶的。我之前看那个《丸子三兄弟》。那你三里面最喜欢谁？当然是你呀。真假的？真的啦，你那是超帅的。现在觉得很丢脸，很想死。我不能不知道能不能加个 line。好，那加我的 line 好吧。你确定我打的电话你会接哦？当然会接啊，超开心的。那我们再聊好不好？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好笑哦，真的在聊。他的声音真听不出来。你睡了吗？你们艺人每天都要上通告吗？还 OK 吧，那最近就是在忙，因为我开有孩子假期，然后最近在忙那个。好辛苦哦。不会，我听到你的声音就不辛苦了。真的假的？下卡。开始在撩哈。下次有空打扮一下，寄张照片给我看一看。好啊，下次我一定拍给你看。等一下有人叫我。困没困啊？不会啦。哦，跟艺人分次二奖，强哦！那我们在赖上聊好了，赖聊赖聊。拜拜。主动。今天茶哥哈一整个下午都有在联络我，可是我都没有回他。我们等一下来看看，我们现在打过去会是什么样的反应。跟你说，今天很扯哎！我今天去那个健身房做瑜伽的时候啊，有个阿伯一直摸我的屁股哎，他说谁叫你要穿这么少？这是我照片，你觉得这样穿很少吗？还好吧。
穿这么露的。真的，你答应我的，要不要回山西？好好，谢谢茶哥，那我们下次再聊。Oh my god！ OK， 拜拜。喂，茶哥吗？嘿，小八。你今天心情有点不好，喝了点小酒。怎么了？那你怎么没找我？因为我爸昨天突然心脏不舒服，然后我带他去急诊，能不能跟你就是借一下？现在缺多少啊？很多，大概还要三万。可以啊，但我如果先给你一万五，先汇给你一万五，再汇给你一万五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可以，谢谢谢谢茶哥。那茶哥，我这边还有个小小的要求，你能不能开视讯给我看一下？不要吧，开视讯。拜托了。好了好了，给你看哦。真的吗？你好帅哦，谢谢你。哇塞，绿茶，你太瞎了。我看到你，我的开心了，真的开心了。那注意。我真的觉得茶哥是一个非常好的人，不过啊，我真的是要呼吁大家，你们在接这些电话啊，或者是网络交友啊，如果听到那种非常甜美的声音，背后非常可能有是大屌萌妹，好不好？大家小心，千万不要被诈骗啊！最后真的转了两次一万五千过来，茶哥，我们总和一句话了，仙姑啦！